当五方，血溅敌，你猜这把赢了没有？我是蜜幻，今天啊，我们来挑战一下，只用5周年打卡点给的物资赢下这局。由于啊，还需要一个队友才能升起蛋糕，还拉上了一位工具人，有毫米啊 VSS 饮料 mini 三倍子弹，来了来了，蛋糕来了！哇，我看到了三星头和 M4，标记了一处地点，开局暴富。小心 M4 还有一盒子弹，可惜就是没什么药品也没什么配件啊。有人偷窥，赶快去下个点，说不定还能再吃一顿。这个地方有车，但是蛋糕没有升起啊，有种阴谋的味道。现在边缘观察一下，不过队友先去了也好。不愧是工具人啊，一下就引出了敌人的位置啊，是前方有危险，可惜没配件，稳定性还是差了点，没能秒掉。趁他要打药，直接冲下去秒掉。就是队友再来一波开枪，不然我这个子弹数量啊，真有点撑不下去。一盒56 M16 合理升级蛋糕，一把 SCA， 一盒子弹，一个急救包 M16 UMP， 又一盒子弹，还有队友专门留给我的四倍镜。又来人了，这边先露一下，应该特别向外。果然还在看我刚刚的位置。下个点也是圈内最后一座蛋糕了，蹦出一把 UMP 和二倍镜，第三道大蛋糕就得到一点四五子弹，一位快递员，完全没有用的。圈上了过桥圈，该去堵个桥了。前面有车，一路追赶来到这个区，一个下车差点就能无缝衔接上个灵车了。仅有的一个药包就这么浪费了，人应该在楼上，不过队友却从隔壁安全过来了。哎，不对吧？为什么楼上没有打起来？难道没人？哦，还好这不带了人啊。其实这波是为了让你们看看我的裤子，可惜啊，就剩一瓶止痛药了。局势渐渐有意思了起来，这把一点药品都没了，但是桥还是要堵的。有辆摩托，看我把它停！哇，小伙子什么车技啊，彻底漂移！算了，也追不上了，继续去堵桥吧。来了来了，一辆！哎呀，一波雨露均沾，是一个没下来啊，还让别人打上一枪。虽然没血了，但是这口气能忍。追，敌人去了山里，从后面绕了一个大圈，到了敌人侧后方的山下，都在这里啊，有一个在趴着。哇，还是队友快，上面还有，但是树挡住打不到了。哇，右侧防区还有人，大意了大意了，感谢感谢，忍不了忍不了。刚刚防区那个mini不见了，有脚步声接近了，是刚刚的人，应该是打算来攻楼了。我先去楼下车后等他一波，应该不会想到我在这个位置。来了，果然要捏雷，我这个人啊，从来不记仇，有仇当场就报了。可惜人头被别人抢了，现在我们属于一个两面夹击的状态，两侧山头啊都有人，但是两面山头的人也交上火了，撂倒一个。队友补掉左侧山上的，直接把前面山上的先做掉。车没油了，还好敌人早替我们准备了一辆，非常贴心。本想回头先干之前山下的，但是刚刚山上的人直接插队，一枪就把 K 放倒队友，我们又气势汹汹冲了回去，也是给他下的当成福利地。现在 UMP 还剩100来发， M4 还剩50发，要稍微节省一点用了。下个圈转到了机场，一逛一下看后方有没有人，导弹下面有一个绿皇冠，但他好像刚刚在看其他人，果然附近还是有榴弹，还不少啊，一枪我就不能了，还好用队友挡住了子弹。这里应该是这个圈最佳的打靶点了，虽然我没啥弹药了，但是队友搞了一把 AWM， 可以在这儿尽情发挥。就剩28发子弹了，暂时啊没我什么事了，加油。哦，厉害，我也先来看看戏。195方向有个人想上车，让 P 打这个距离还是太难为人了。要我方向有一个刚舔完空投的，拉倒吧拉倒吧，这个提前量确实不好搞啊。东南方向防空洞也有人，正东方向防空洞有仨呀。算了算了，这个距离一万 P 子弹飞过去，敌人说不定都能徒手抓住了。正西方向也有人，还好敌人雷都丢不进来。队友放倒一个，直接不掉墙，果然带一个工具人方便得多。105有一个在跑，哇，有一手啊！东方向队友 AWM 打中一枪，
能不能帮帮脑袋呢？算了，这啥呀，拉倒吧。他们那儿应该一会儿会被刷出去，早晚要下来。来了，队友打药，不方便动手，我来吧。还差一枪。OK， 哇，这边小伙子没被中，心不开心了，赶紧扶起来跑路了。拉到起来就要赶紧跑了。还好是进来了，还剩最后三个，共同犯要起来了，有人出来了，再往105方向跑，兄弟干他！这么嚣张，那最后三个才能进队了 ，nice！ 你还有烟雾吗？哇，这烟雾丢的好光明磊落啊！就这么跑了，120空投后，这可不好整了。不过有这个烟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哎呦，这边还有个毒狼，那这人啊不能扶了。还好一帮子队都躲开了，只能进烟雾了。刚刚被击倒的敌人应该也刚被拉起来，在这边另一个呢。不行，不能打这个。刚刚的在这儿，好像另一个把毒狼干了。还是最后五发，就五发了吗？哎呀，还是顺利下班了，真是吓死我了。最后求一个点赞关注，我是迷幻。我们下期再见。